我们在宣布第五例在确诊个案。卫福部长陈时中脸色凝重，短短一个星期爆出第五人，一名住在中部的50多岁女性，去年10月到中国武汉工作，没有去过华南海鲜市场，也没有接触禽鸟。1月20号回台，直到1月25号开始发烧，有肌肉酸痛，立即通报送入负压隔离病房，直到27号确诊，目前病情状况稳定。不过大家担心的是，他发烧前的潜伏期是不是就有传染力？冠状病毒嘛，那我们如果以这个 SARS 跟 MERS 来说。就是发病之后才具有传染力，在发烧之前其实它是在运动啦，所以都是比较开放的空间。掌握疫情滴水不漏，健保署也与移民署合作，把武汉旅游史建置在健保资讯内，只要一插入健保卡，你14天内是否到过武汉一目了然。从13号开始的那个这个1640位的那个，就是说到武汉从武汉回来的民众，我们把它登录，我们已经确诊了4例，他曾经有跟他接触的那些民众的话，啊，这一部分的人也是一样，我们现在在建档。另外，要是不配合边境检疫人员检查，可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或9000元以下的罚金；没有明确填写健康声明书，最高可罚15万元。提醒到密闭空间、人多的场合以及慢性病患者，最好都戴上口罩，保护自己，保护别人。